今天吃个猪头。行了，你俩先给我给大家。放哪呀？放哪个？放哪个？吃了，喝茶。你这叫帮我吃不？你是不是说了绝对不能推的同意？然后我给你搞大蒜，一个这个，分享这来鱼。你弄头冒了。别再洗了。别弄。看吃我还得过瘾。你多吃吧。好吃不吃？就咋弄呢？吃吧。你给我多啊？刚刚最苦啊。你别弄了。哎，我现在吃什么？你能养好呢，都没事儿。